过栖息在不同空间有时差，我也会尽量什么都听你的话，穿梭在电视机前容纳两人沙发，左右放置空气自问自答，我们对视的角度有误差，写下来的计划是认真还是谎话，我已经没有辨别那些真伪的办法，一场雨淋湿的情绪，故意不想多的餐具，一笔勾销了现在，别触及过去，的角度有误差，写下来的计划是认真还是谎话，我已经没有辨别那些真伪的办法，一场雨淋湿的情绪，故意不想多的餐具，一笔勾销了现在，别触及过去，上多的残局，一笔勾销了现在，别触及过去。